大家好，欢迎大家收看华人工商法律博谈节目。近日，加州州长加文纽森签署了一项 SB 1383的法案，确保更多的加州人可以获得带薪假的福利，而且不必担心失去工作。这项新的法案导致不少受影响的企业雇主及雇员产生了诸多的疑惑，到底法案保护哪些员工呢？企业主又应该如何应对，以免遭到被起诉的风险呢？前圣盖博谷商会会长、代表南加州众多知名企业的资深审判出庭律师、现任 Arcadia 市市议员郑伯仁律师，今天要为大家介绍新法案的具体内容。郑律师，您好。你好。郑律师，这次通过的法案和之前的带薪病假法案相比，有什么不同之处呢？我当然，现在的话，很多的商家，很多的代表雇主的律师，我们十分紧张。为什么呢？因为从1月1号开始了，如果你有5个员工以上，不管他们在哪里工作，所以你可以两个员工在北加州，两个员工在洛杉矶，一个员工在 San Diego，你就要给他12个礼拜的时间，让他们休假。如果他们需要照顾一个家人，还是要照顾他自己，这个呢，我们可以理解。我们可以理解说，我们当然需要有法律可以支持雇员，可是问题是，这个这门槛真的太低了，就会影响到很多的雇主。因为小公司的话，如果今天他要让一个员工，特别比较高层的这个员工，让他可以离开这个公司，然后最后的话，你没有把他的岗位换掉。还是要找一个新的员工的话，这个会影响到很多雇主啊。是。那您刚才说到哈，说这个雇员如果说他要照顾家庭成员，就可以享受一些带薪假。那您说到这个家庭成员的定义到底是什么呢？是小于18岁的孩子吗？对，这个 family member 的话，it's a parent child，就是父母亲、小孩子，夫妻。那现在有包括grandparent，grandchild，还有 sibling，像你的哥哥姐姐啊、弟弟妹妹啊，你都可以照顾。所以，CFRA 一般的话，它是给50个员工以上。那50个员工以上，它是讲说，如果你为这个公司做了一年，有1250个小时，还是大致一年，你就可以有3个月的时间，你可以离开这个公司。然后离开这个公司的话，是为了你的 serious health condition。可是这个 SB 1383的话，不但降这个50个员工变成5个员工，可是它扩大了这个，它扩大了这个规定。所以如果你是在你的公司里面是最高的10%，然后像你是这一个公司的 CEO，还是财务部门，关于财务部门，那确实这个公司的话，本来是50个员工，确实这个公司，他真的需要你的岗位，他一定要把你换掉。那在 CFRA 的话，这是合法的。可是现在他不但降这个5个员工，可是如果今天你的公司，你是你的公司的 CEO，因为在一个小公司的话，小公司每一个职位就变很重要了。反而如果50个员工的话，比较容易可以，补充。如果有一个员工不在，因为很多人会觉得，那大公司的话，那当然，如果你当 CEO 的话，当然的话，你的这个岗位更重要。我是觉得小公司更重要。如果你今天你是有5个员工，你是管理这个财务，虽然你的收入没有那么多，可是今天你不在的话，那今天的话，你的这个岗位就可以把一个公司垮掉啊。可是这个就是 SB 1383，它是讲说，不允许，如果今天你离开的话，他们可以把你换掉。我觉得这个是一个不好的法律，当然是有好的地方，可是我觉得最大的打击是针对小公司。那我还想请问一下您哈，那所有的雇员都可以申请这样的一个病假吗？可以啊。对雇员本身没有限制是吧？没限制，对，这个我不是特别想讲的很死，可是问题是，这个 SB 1383我可以了解，如果有2、3年的时间，然后慢慢去让这个
雇主可以去接受这个新的法律。可是他就是从一月一号开始，一月一号开始的话，你有5个员工以上，不管你可以有一半的公司说我要12个礼拜我就要留在家里了，因为我要照顾我自己，我要照顾我母亲，我要照顾我的兄弟姐妹。然后在这个12个礼拜的话，你不能把他们换掉啊，他们还是可以回来啊。这个问题是很大啊。其实按照现在的这个法案来讲，就是并没有确保说他们在休假之后回来必须要给他保留这样的一个职位，是吗？现在的新法就是说他回来以后一定要让他回来。That is correct. That is correct. 我经常我会讲说，政治人物不管你是哪一党，都有我可以了解他们的出发点。他的出发点就是我们要保护雇员，我这可以了解更多雇员投票，雇主比较少。这个我理解，可是问题是，如果你要改变现成的 CFRA 现在的法律，然后你要把这个大公司的法律压住在小公司上，然后你要改变这个 CFRA，让小公司有更大的压力，因为你要知道，大公司的话有50个员工以上，CFRA 已经几年了，大公司都已经可以接受了。他们有人事部门，他们有律师，我们都可以帮助他们。可是小公司的话，你是只有给他多，现在已经9月，哦，现在已经10月2号、10月3号，有2个月的时间，5个员工以上，你马上压住这个小公司，给他们讲说你要赶快改变你的逻辑、你的想法。来，今天有一个人的话，如果要回家照顾他的小孩子，你要马上让他离开12个礼拜，然后你。不能有新员工可以让他进来，因为进来了以后，你当然可以暂时可以让他进来。可是以前那个员工如果要回来的话，不好意思，你一定要让他们回来。虽然可能新的员工的话可能更好，所以对于很多这当然是对小公司不好，这是。当然是我们的政治人物没有好好的去考虑到我们的小公司。你要知道，大公司被告，他们经常被告，对他们来讲这是一个游戏。这个生意的游戏，你要玩这个游戏的话，你就是要请律师打这个官司。可你要到小公司，小公司的话有一个官司，公司就垮掉了。特别现在有疫情，他们已经有很大的压力。你要有 SB 383的话，然后是从1月1号21年开始，我觉得很多的小公司他们离开加州是有原因的。有多少我很好的客户，他们讲说加州。我们很想留着，可是我们一直留的话，我们一直怕被告，我们宁愿到别州，这样子多可怜。压力太大了哈。Yes。那还想请问一下您哈，那雇员在休这个假的时候，雇主还要继续为他们交保险费吗？其要，实，你要知道说我们雇主的话，我们现在已经没有在赚钱了，来，我们还要给他们付保险，来，好，然后。保险不是最大的打击，是你要知道，在一个小公司的话，一个员工如果离开，会很影响到这个公司。50个员工以上，虽然他的收入比较多，可是他们很容易可以去补充他们的缺点。如果有漏洞，他们有49个员工马上就可以插进来帮助。可是问题是，5个员工的话，这个门槛真的太低了。哎，五个员工，一个公司到5个员工的话已经够困难。我记得我那时候律师楼，我有一个员工，十几年以前有一个员工，我已经觉得负担很大了。五个员工，我那时候负担更大。所以你要知道说，这个5个员工，这个金额啊，真的太低了，真的会影响到我们很多的华人，特别很多的小公司。所以说，这个法案在1月1号是一定会实施的，是这样的吗？这个就表示说什么？我经常我会跟人家讲说，我们一定要投票。可是我也跟大家讲说，还没投票以前，你要知道有很多的法律改变宪法，一定要居民投票。不会改变宪法，是政治人物在那里谈，州长盖章的话就变成新的法律了，不需要投票。所以我们的华人一定要在他们在写法律的时候，他们在判断法律的时候，跟他们在那里。
在那里争的时候，在那里讨论法律的时候，我们华人要入境，因为华人非华人的居民，我们有一个问题就是投票已经够困难了。好，我们投票，可是我们会忘掉说，我们政治人物他们写法律的时候，还在投票这个法律的时候，也是需要居民的意见。然后很多次的话，这个政治人物不会收到居民的意见，所以他们就投他们觉得他们应该投的。是这有样很多的法子，律呢，很多的法律你要知道，特别为了劳工法，因为我们在加州的话，我们是一个一党的州，一党的州的意思就是我们的参议会、市议会是一党控制的，所以他们想做什么法律，他们都可以过，所以他们更需要我们的居民来抗议，如果有问题。因为一般的话是民主党、共和党是50%、50%，而像我们联邦的这个 Congress 的话，我们 House of Representatives 是Democrat，Democrat 现在在控制，然后我们的 Senate 的话是有很多的共和党，所以我们现在两边都可以听得到。可是我们在 Sacramento 的话，我们是参议会、众议会是2/3以上是民主党在控制的。所以共和党的声音几乎都没有。哦，共和党你要记得说，他们是讲说我们要保护小生意，right？我们不要太去控制我们一般的居民。那民主党是我们希望是全部的福利可以从我们居民拿走，拿到政府再批下来。所以这个两党的这个有好跟不好，可是我们两党的声音都没有了，是只有一党。所以我们更需要我们一般的居民，我们一般的老百姓，公开他们的想法给我们的政治人物。那我还想请问一下您哈，那个雇主可以说在员工返回工作岗位之后，就说现在公司业务调整，这个职位已经不需要了，可以以这样的理由解雇他吗？老实讲，我不知道为什么呢？是因为现在的 CFRA。好，这个50个员工以上的 CFRA 是讲说，如果这个员工你会解雇他，不管有 CFRA 没有 CFRA，这个就是一个合法解雇。可是问题是呢，有新的法律的时候需要什么？新的官司，新的官司需要差不多2年的时间，要有一个案例的判决下来，还要在1年的时间上诉，需要差不多3年的时间，我们才可以真正知道说。如果这个岗位从一个经济的情况没有了，那因为这样子的话，这个是不是一个合法的解雇？那当然，从律师的角度，我也觉得，如果你的公司确实岗位没了，这个跟你换一个员工是无关的。可是当然一定会有员工告啊，但依然会有员工说是一个违反的这个 CFRA。可是我觉得。他们这次的话，CFR 有写一个好的地方的部分，就是如果你被投诉，为了这个新的法律，他们有一个很多雇主不知道，他们可以有一个调停的和解。那这个和解以前的话，如果这个和解庭还没做完的以前，雇员不能做一个民事的诉讼，所以这个我觉得他做得好。不好意思，我在这3天的话，我们为了一个动议，每一天只有睡2、3个小时，所以有点累。可是我觉得，这个 CFRA 的话，这个 SB 1383的话，它写的有一个好的部分是规定，雇主可以强制雇员去做一个和解庭，和解庭完了以后，我们才上诉，才立案在民事法庭里面。那这个新法案将要在明年1月1号起执行，您觉得企业主现在应该如何应对，以免遭到被起诉的风险呢？老实讲，我在这几年的话，如果说是2年前，我没有觉得说律师那么重要。律师当然重要，可是我没有觉得重要到一个地步说，雇主开新的生意的时候，一定要有这个劳动的律师帮他们看文件。可我觉得现在的话，每几个月
每几个月都有一个新的法律，我每一次都跟你讲说无法理是，解，他们怎么可以过这个法律？这打击我们的华人，打击小生意。可是越多法律一直下来，一直下来，几乎好像要把我们的小公司把它推掉，好像是保留大公司而已，好像加州不管小生意了。可是呢，如果要做这个生意的话，加州我还是觉得最好的机会，收入也可以做得最大，所以因为这样子的话，我会建议您找一个律师，提醒律师的话有 SB 1383，要让律师知道说，因为这个 SB 1383的话，请他教你这个法律的规定，然后要记得从1月1号以后，21年以后，如果一个雇员来找你说他需要照顾一个家人，因为有一个 serious health condition。你要知道说照顾自己、照顾家人，然后这个家人的这个定义变很广，孙子都变成一个家人。当然，我们知道老百姓我们讲家人的话，这个讲家人的话是一个，这个孙子的话也算是一个家人。可从法律上的话，你要知道家人没有那么广，如果说是夫妻，这个就是算是家人。可是这个变到说 sibling，兄弟姐妹都可以。那当然，很多雇主会跟我讲说，那当然我的雇员好像是在骚扰我，没有这个事实，他没有兄弟姐妹，他是乱编出来的。可是问题是，这个就是加州的法律啊，你不要去抗议啊，你不要因为你觉得雇员在撒谎，你解雇一个雇员，然后惹到这个雇员，最后接了一个官司，然后最后花了十几万的律师费用，为了一个算是一个很烂的官司。郑律师，这些就是您在我们的节目当中也经常讲到一个问题哈，说我们华人的声音一定要让政治人物听到。就是我也很好奇，怎么样才能让他们听到呢？他们在写法案的时候，怎么才能听到大家的声音呢？就是直接要跟你的政治人物联络啊，直接要跟你的政治人物联络。因为我是觉得说，政治人物的话，他们老百姓不管华人非华人，很少就是投票赢了投票以后，很少听到居民的声音，所以他们很自由。其实很多政治人物跟我讲，他宁愿不要听到，他们最开心就是没有听到居民的声音，因为居民的声音都是声音很大嘛，他们都声音都吼得很大声。可是我是觉得，就是如果居民的声音没有出声的话，特别我们的华人的声音，我觉得说，因为我们华人我们喜欢做生意，所以我觉得我们的出发点，我们的看法对小生意很好。我们一般的这个华人的生意不会做到50个员工。我们很多次都做差不多10个到30个员工，所以我觉得，因为这样子的话，我觉得，因为我们不是做很大的生意，我觉得我们的需要，我觉得对很多的非华人的生意也很好。那在这个过程的话，我们在这几年，我觉得华人的投票率有比较高，所以这比较好。我觉得今年的总统大选会更多华人出来。可是，如果你要真的帮助我们的华人的话，然后非华人的生意，你一定要跟踪每一个法律。好，这也是为什么郑律师每个星期都给我们介绍全新的、最新的加州的法案哈。我最后我讲一句好，哈，好，我们在我们阿凯迪亚，我们现在做了我觉得一个很好的事情，我们居民做得很好。我们在已经有差不多差不多一个半月到2个月，每一天中午的话都会给我们的第一线的员工，消防局、警察局，给他们中餐吃。我那时候我们要做的时候，有很多的人反对，华人非华人反对，他们讲说，哦，怎么可以这样子做啊？很多警察啊，坏人呐、啊，你要等到警察的话澄清这件事情以后啊，因为他们可能每一个警察局被打击啊，你才可以最后的话跟他们背书，跟他们站在一起。可是呢，我们还是坚持的说，我们一定要爱上我们的第一线的员工，特别我们警察局跟消防局。最后发生了什么事？我们现在我们有1个半月到2个月的时间，每一天
都会中饭给他们送上去。我们已经募款了，有差不多4万多块，为了我们第一线的人。为什么跟大家这样子讲呢？是因为我们华人，我们有一个问题，就是人家讲我们有做两件事情，一个我们是偷偷摸摸做事，第二我们是只有为我们的利益做事。如果今天的话，我要等到警察局，好，最后他们不同的案子的话，最后他们澄清了，啊，这个全世界很爱警察了，那我做的是一个很自私的行为。可是呢，我这次我为什么我们坚持的一定要爱上他们？因为这是对的事情，因为我们警察局，我们第一线的人，是因为他们，我们很多城市才变得更好。虽然我们在我们华人到了一个城市的时候，我们城市变得更好，可是我们每一次选择一个城市是因为为什么呢？安全。嗯，这个安全是为了什么呢？警察局。所以因为我们警察局做得更好，我们警察局做得很好，所以我们华人才搬进去，我们华人搬进去以后，我们城市才变得更好。所以你要知道说，华人不管你在哪里，你一定要支持你第一线的人，特别你的警察局，他们做得真的太好了。如果你不敢做，你怕做，打电话给我，我们一定可以把这个事情做好。Right? 我公司电话是626-570-8888，626-570-8888。如果你愿意站出来，别怕，别怕，你站出来了以后，更多的华人会跟你站在一起，然后最后会发生了什么呢？非华人会感动到看到我们华人在做事，然后你最后就当一个桥梁。不好意思，谢谢。好，非常感谢郑伯仁律师今天为我们详细的分析 SB 1383法案的内容，以及提醒加州的雇主需要注意避免劳工法的官司哈。好，也感谢大家的收看，我们下期法律博谈节目再见。